盘中第一手，赚钱一定有。现在的行情，请你电子防疫两件事两路并行，注意哦。再讲一次，电子防疫两路并行。一般的分析师顶多能讲讲电子股，而且呢，电子股轮动也非常的快。你不可能前两天买友达，那么这两天买被动元件，这两天又买中美金啊、矽晶圆。我说实话一点，这也不叫投资组合啊，这叫做每一只股票都追高啊，这叫做每一只股票都喊啊，喊对了上电视啊。但是各位，不管怎么喊，总而言之呢，这叫电子而已啊。喊对了也只有一只手啊！现在呢，防疫当家，而且请大家留意哦。对于生技股，可以说是黄敬哲最擅长的项目之一。电子生技其实本来就是我们台湾啊最强的两件事情啊。孙运璇院长的时候把电子股抓起来了，请各位留意。蔡英文总统的时代，医生非常多啊，从副总统到市长一堆医生啊。那就是生技股要爬起来了。你说老师，生技股我没有信心了。我说现在不能没有信心啊！各位看到没有？来注意，高端疫苗6547啊！我前两天的时候在节目上，还在我的传真稿里面特别提到一件事情啊。那么美国的国家卫生院啊，哎，这么大呢？美国的国家卫生院啊，竟然啊找我们台湾一个小小的公司，叫做高端疫苗，来合作新冠肺炎，也就是武汉肺炎的开发。你觉不觉得这件事情是很有意思的事情啊？我们等一下再跟各位说啊。或许各位有没有想过一件事啊？现在全亚洲的，不管是疫苗细胞研究单位，或是全亚洲的药物啊，只剩下台湾的可以吃啊。你还在吃日本蒸鹿丸啊？你不怕里面有感染细菌呢？啊，你还在给我吃韩国高丽参啊？韩国现在呢也一堆武汉病毒啊！你没有想过一件事，全亚洲中国大陆算在里面，只剩下台湾的药是让你最安心，因为药里面不可以有任何一支细菌啊。所以我们今天要从这个地方开始。欢迎各位加入我们的团队。为什么我们最近可以这么说啊？不要说顺风顺水、如鱼得水啊，就是因为我们走两个非常重要的状况，也就是电子股反弹，做电子没关系。同样的，生技股能够涨上来，或是防疫表现得非常好的时候，我们照常掌握。所以呢，各位来看一下，来，今天还是跟各位从这里提起，注意。现在指数上上下下没有什么太多可以跟各位叙述的地方，跌到这里你就会反弹，涨到那里就会有压力，那等一下再说好了。但是不要忘记了，我在盘中跟各位讲什么？流水理论，流水理论加上时间密码，盘中流水理论加上时间密码，就能达到什么？防疫第一手，盘中第一手，想要赚钱就有啊！亲爱的投资朋友，先讲第一件事情啊，发生在小弟家隔壁，各位看一下，早上接到这个讯息。26.7进去，扣讯到数钞票，啪涨停板。说老师，哇，你有够厉害的。没有没有，没很厉害。请问一下，这是做什么的？这叫做安全监控吧。我以前有没有跟各位提到说，居家隔离的时候或居家照护里面最重要叫做安全监控啊。这在过去来讲的话，大家都会想到说恐怖攻击的时候要去做检查，对不对？那安全监控就是要用镜头照你的居家生活，看看你有没有随便乱跑。请问一下，昨天啊，小弟的家乡附近啊，新庄啊，是不是有两个人突然跑出来啊？这一跑出来的状况之下，我直接这么跟各位讲，整个新北市的网站，整个新庄附近的这些所谓网页，每个人都在找这些人啊。昨天是不是很多人都在找坐台中的地方，到底是哪一个计程车司机他的家里出现了什么什么等等的状况，哪些人呢在那个时候跑出去了，有没有？请问一下，股票市场是不是跟现实几乎是结合在一起啊？股票市场是不是跟现实结合在一起啊？这也叫安全监控啊。还有一档股票也叫安全监控啊。来，各位看一下，来，哎，注意哦，早上接到这个call讯，100万变成1072150 ，OK。早上接到这个call讯，这个已经还来不及做啊，10.2元而已嘛，100万变成什么？大概是103,39,000多了，算上104万，好不好？让老师没带计算机就这么心算了、啊，亲爱的投资朋友，
这是不是都叫做安全监控？这是不是都叫做安全监控？有老师，云城我只知道它跟基亚的关系，没关系，等一下再讲。但是呢，云城本身叫做华城保全，你还记得吧？他做的就是所谓安全监控了。接到这通通讯的话，变100万，变104万，两通都接到的话，变107万。请问各位，100万倍数翻是不是做到了？而且我就现在跟你讲一件事情，不但的，我常常讲说啊，其实我们对整个社会的交易量啊，我们你说老师做当冲哦，人家都说要做波段才会有帮助，不是的，我们对整个成长交易量，而且我们在最安全刚刚起涨的时候，什么时候最安全？就是刚刚涨上来那个时候最安全，我们带这个会员朋友去赚这段最安全的距离。至于后面呢，我相信会有比我勇敢的人去追啊。你看昨天那原钢涨上去，我觉得原钢昨天拉尾盘也不是我买的啦，我们是再往前的那一根，对不对？所以我们会帮你发现在前面啊，啊，至于后面谁要去买，让他去决定没有关系嘛，让法人去决定，法人他常常要去追后面，让他去决定。那请问各位，我一直做这个最安全的流水理论的第一个上涨，第一个题材，甚至报纸上今天没有人提安全监控吧？报纸上只跟你提到说，哎呀，中彰投里面有人啪啪照啊，那个有三个什么路配啪啪照啊，那个双凤路有两个人啪啪照，是不是这样子？报纸上只跟你提到有人啪啪照吧，啊，只能跟有人跟你提到啪啪照吧，你有没有想过说，隔天早上的时候你要想办法来做反应？所以为什么我常常强调第一手这三个字啊？我也必须要讲一件事啊，那为什么你的老师想不到，我想得到？你说老师你经验丰富，好啊，那没办法，这句话我知道，这么承认了，老了嘛，这叫经验丰富。这在 SARS 的时候都发生过一次，你的老师可能比较年轻，所以这一段时间你可以来找我。我们不是否定你老师的价值，而是要告诉你说，现在这段时间里面，你这段时间可以来找我，用一个短期的也无妨，至少多买一个保险嘛，电子跟防疫啊。第二件事情呢，包括了说，除了这个以外，我观察的比别人更仔细嘛。你看一下我们是不是，而且我们方法是对的、啊、我当冲啊，你当冲，我选股啊，一起发大财啊。我只能这么讲一句话，我说到现在为止，我从昨天到今天都讲同样一句，从这里各位看到没有啊，啊这里啊，这天最1月30号，如果前面1月15号要算恒大的话也可以，1月30号到现在为止，有哪一个家族哪一个老师敢在电视上跟所有的电视机前面的朋友讲说，只要这些讯号你都跟到的话，我相信你一定是赢啊！我不能讲，你看别的老师都讲暴利，我都不会讲这个，讲什么暴利啊？啊，暴利之后是很大的风险。我们非常稳定的，可以说是站在一个最没有风险的角度想办法去赚啊，站在一个最没有风险的角度，来100万变成103万，这是昨天的103变成105万。你看，每天都在帮各位想办法啊。2月16号，这里已经还没有记录到那么远了。宅配通，各位看到没有？2月17号在这里，100万变成103万。我每天都做一样的事情，每天都做一样的事情，因为现在呢，大家的生活在改变。注意一句话哦，100万变成104万，亲爱的投资朋友，我们就拿后这些里面跟各位报告好了。这里面几乎每天都是3%了，这边还有2月16、17、18的，没有时间跟各位来写了哈。那么写到这2月11，好，那美工做到2月12号，来，我问各位一件事情，就讲这件事啦。请问一下，你每一天这样子按照我的进度来做，每天只要3%就好，3%就好了。今天有没有做到？来，最小的这张啊，有啊；大一点的这张啊，7万啊，有啊。因为这是纯安控题材嘛，那2390的云城呢？其实云城，我觉得今天的题材对它也很不错。第一个叫做6547的高端疫苗，高端疫苗快涨停了，所以有机会带动高端疫苗。我刚刚跟各位提过，基本上美国，你说老师为什么找高端疫苗合作？我现在解释给你听，因为他要找一个有华人，至少也要黄种人吧，华人黄种人可以试验。而且它还有疫苗可以试验的地方，又没有被污染的，那剩下高端疫苗啦。你现在去日本也没有用啦，你现在去韩国也没用，更不可能去武汉吧？找我们命都没了，对吧？所以唯一的选择对象是台湾啦。同样，你各位看一下4119的续付，这叫原料药。什么叫原料药？就是药那个药粉就对了，有混啦，药磨成原料那个情况。
我们这样形容比较简单一点点，虽然不是那么简单的观念。那意思是说，如果药都被污染了，那谁敢吃啊？日本、韩国，那加上那个中国大陆，那现在只有台湾的敢吃啊。所以我刚才不是一开始讲说日本的蒸鹿丸，小时候我最爱吃啊，妈妈都喂你吃这个。那韩国的高丽参哦，考试考不好就吃高丽参，今晚毛姐啊，给西洋啊吓怕到了。那高端疫苗呢是云城的子公司啊，应该说是基亚的子公司啊。那基亚呢又是云城的子公司，基亚跟台宝合作什么？合作今天最流行的话题叫做干细胞治疗肺部纤维化，这是最新的。所以请问一下，云城是不是刚好有三个题材都有？第一个自己做安全监控嘛，所以我认为现在涨上来是涨它安全监控的部分而已。如果将来还有机会的话，一定是涨基亚跟台宝的干细胞。哦，基亚现在也被停板以上了，或者涨，我觉得高端疫苗可能就是最大的。高端疫苗是这次美国国家卫生研究院来找你的，所以有没有达到？来，今天再看一次哦，这接近四万哦，啊，这接近七万哦。哦，那之前的哈，从这里没有时间看了，这是17号的哈，那11号以前的在这里好不好？你都可以打电话来，一天一天来做应对啊。168当冲专案，扣讯到数钞票，每天只要3%，100万翻倍计划，30天可以想尽办法来完成。欢迎你跟上现在，特别在疫情当中，唯一告诉你赢就是真理的一个团队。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立刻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韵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立刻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韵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立刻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